再往下看下一条，现在快报报道说，2块钱的国产牛奶就是买不着，南京多家超市现奶荒。报纸说，从今年6月份起啊，包括南京在内的许多大城市国产牛奶陆续断货，特别是平价牛奶。有的网友感叹，2块钱的国产牛奶就是买不着。那么对此呢，也有乳品企业开始回应了，比方光明乳业就回应说，由于公司正在调整生产线，影响了牛奶的生产供应。也有乳业回应说，此前节假日牛奶的销量比较大，导致了库存的暂时紧张。而据有的部门分析说，奶荒主要是今年夏天持续高温导致牛奶发病啊，奶牛的发病率增加，健康奶牛产奶量下降所导致的。但是我注意到今天报纸还做了一些分析，很有意义。比方报纸当中就明确地辟出了文章说，为什么多个城市出现了奶荒，是因为在乳品生产行业有一个公开的秘密，就是大家都愿意去生产那种高端产品，因为利润丰厚，而对那些平价奶大家都没有什么兴趣，这才是奶荒的根本性的原因。老陆同意这个观点。